大家好，我是小七，家庭比较贫寒，18岁就外出打工。之前打第一份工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进的是流水线，进流水线的时候，每天就护着在流水线上打包。进去刚做的第一个月跟第二个月的时候，感觉很新鲜，后来做多了半年之后感觉很乏味，后来辞掉了工作就去跑业务去了。当时做业务员的时候是在北京的时候，当时就是满大街去发传单，去拉熟客。每天起床的第一件事情就是今天能找到多少个熟客帮自己下单，然后再到成交。每天都是精神抖擞的出门去寻找新的顾客源。每天起床就跟自己打鸡血，今天是美好的一天，加油。有时候去到顾客的家里上门拜访，有时候被顾客的一些冷嘲热讽的拒绝，其实内心也是很难以接受的。回到家里，对着电脑核对顾客的资料及档案，一天忙碌的时间就结束了。做了1年之后，辞掉了这份工作，开始从事我人生的美发行业。虽然做美发，我觉得是一个比较时尚的行业，当时是非常热爱的，觉得可以帮顾客做出他自己想要的发型，帮他设计好看的发型，顾客对你是一种由衷的感谢，我心中就充满了无谓的敬意，所以说我喜欢它。这个行业一喜欢一干就是10年了，从自己做上了总裁、老板、店长之后，感觉自己的压力也是越来越大了。因为人生第一次做老板，所以说不管是投资还是赚的钱，都是那么的小心翼翼，生怕就是一不小心亏掉了。10年前美发行业还是算暴利行业，一年挣个20万、30万的话还是非常轻松的。经过这几年的竞争，美发行业压力也是越来越大了。我是从农村长大的，所以说我们觉得农村的孩子应该比城里的孩子更努力，付出的更多。我们没有一个有钱的父母，什么都要靠自己，所以说我们更努力。只要你肯努力，你就会成为行业的佼佼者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到这里，希望大家给我点个赞。